这可能是全国唯一没有黑幕的比赛。龙舟开车，一帆风顺，身体健康。事情是这样的，今天早上7点，我们就来到了广州海中村的海中文化广场。今天我们终于来看到了传说中的房东运动会。在爬龙舟大赛前，第二个重要的仪式就是采青仪式。每次起龙船之后，都需要举办这个仪式，去晦气，振奋精神。因为红厨红菜是个美食账号，我们将会用3期视频为大家展示传承100年的美食专题——龍船宴。采青係即係拜神咁嘅。現在就去龍船的採青的現場。嗱，呢個拜神啦。即係呢啲係插住喺度嘅，咁佢其實就係成個爬龍船嘅活動，佢都唔掹噶啦，一直到收嘅先至掹。炒完聲燒炮仗，咁其實佢係屬於祭祀嘅一種。按照传统习俗，采青仪式前就要把龙头安放在龙船之上，龙船扒出涌口，俗称出海。在珠江边的稻田里采一束青壮的禾苗回来，祈求五谷丰登、平安丰收。如今城市中心珠江两岸已经没有了稻田，在祠堂提前养好了栽培的禾苗，用作采青的代替品，延续对丰收的期盼。鞭炮声响，龙船出行。我们跟着龙船回到了龙船宴的现场。11点，村里的老人长者逐渐入席。采青仪式过后，时隔3年的龙船饭即将开始。那么，房东们的龙船饭究竟吃的是什么呢？